阿姨阿姨，四川有啥好吃的？给我们介绍介绍。竹子。不对，再来。嘿嘿，天府旅游美食。看上去不错哦。走，让我们一起拜访四川美食博主桃子姐吧。不可自拔，一心想当梅二代。哦，这个熊猫真安逸，又盘又憨，连背单都对吧？爸爸，这个熊猫叫安逸，你看多乖多可爱。人家是四川文旅的吉祥物，那是可爱，哪像你一样哦。嘿嘿，来了，包大哥，我听到你说我坏话喽。哇，这不是安逸吗？快进来，快进来，安逸。月月，你也很可爱哦。桃子姐，我想请教你，菜怎么做才好吃呀？我做的都是一些家常菜，要不你跟我鲁子上门前去看一下？好呀，好呀。来，跟我一路走土豆节，我走土豆节，干点喝了你晓得了。走慢点。好吃的菜一定要新鲜的食材，要不要来感受一下这个炒菜的快乐？好呀好呀！农村的菜园真的很有意思，想吃什么菜自己种自己吃，等它慢慢长大，做成一道美食，美味的味道特别好吃。好热呀，受不了了，太热了！下地干活真不容易，真是每份食材都来之不易呀。哎呀，认到不？哎呦！吓到我了！你看这个鸡好肥，我跟你说，吃麻辣鸡巴适得很。在我们这里来耍好不好耍？我跟你说，你那么胖了，还是要减肥了。你不也一样吗？大哥不说二哥都差不多。今天安逸来了，给安逸做个好吃的。我也露一手，给大家做一个国宝套餐。哦，安逸还会做菜呀，你们两个比试一下看。可以啊。爸爸妈妈还有安逸回来了。好。月月。安逸要跟你妈妈比赛输赢，你说哪个会赢？安逸噻，安逸那是熊猫，肯定会赢。你妈做菜也可以啊。安逸如果赢了的话，你就把安逸做的菜全部吃完。好啊。安逸你在做什么呀？嘿嘿，整蛊一下包大哥，一会儿喊大家都投我票哦。今天先做个水煮牛肉，我们自贡来的是盐帮菜，这水煮牛肉就是盐帮菜的代表。要烫手。安逸的套餐：水煮牛肉、手指头、干煎排骨、回锅肉，还有酸辣蹄花、冷吃摊，这些都是我们四川的美食。这一看就是安逸做的，闷了味了的。嘿，包大哥终于吃到我的无盐竹笋了。真肉的。安逸是国宝，为什么我投了票？这是国宝，是熊本了。我也送给安逸。我是这一票。看来大家都很支持我。是不是都是3年好的哦？哎，你跟安逸两个一起试试。可以啊，不要好人，我拿出。可怜的包大哥，今天过得真快，看着你们一家人这么幸福，我也想家了，想妈妈了。你都这么优秀的，还能成为四川文旅的吉祥物，你的妈妈一定特别为你骄傲。随时都欢迎你来耍。安逸常来哟。你看安逸只是给你点头，要得要得。欢迎朋友们来四川做客，品尝天府旅游美食。